相遇，浅相遇，人生犹如一场戏，在每一个转折点，总有意想不到的邂逅。有的相遇成歌，注定了在这卷卷红尘中相携而去；有的转身为孽，注定了行色匆匆，独自而行。其实，上苍是公平的，在为我们关上一扇门的时候，则会为我们打开一扇窗。所以才有了离别成歌，相思成雨，所以我们的人生才有了韵味，才有了纷扰。相遇在不经意间，没有约定，也没有守候，在这桃红时节，在这柳绿时分，一笑成歌，千语嫣然。所谓五百年的回眸，所谓一千年的等待，亦不过如此。轻轻许下，你不来我不去，你不走我不老，相遇，终成一笑，薄相知。是谁在午夜诉说着那片如离心事，那纠结在心底的落寞，和着那缠绕在枕边的青丝，一圈一圈，一轮一轮，晶石一片，握于掌心，轻轻吹平那岁月所留下的印记，一遍又一遍，亦或是同样的心境，亦或是心灵深处的柔软，读着这样的文字，读着这样的心情，静。无语凝噎，泣不成声。或许有着这样的午夜，才有着这样的寂寥；有着这样的寂寥，才有着这样的文字；有着这样的文字，才有着这样的心情。你听，那寂寞在歌唱；你听，那心事在飘零，如浮萍，如雨丝。没有心，没有停留，只有孤寂，只有漂泊。浅浅心事，浅浅样，淡淡思绪。淡淡眸相知，只是一刹那间，注定从此会走进彼此的世界，故事因此生动起来。但相守没有张扬的幸福，亦没有幸福的张扬，只有淡淡的相守。就像这场相遇，没有抑扬，亦没有顿挫，故事平淡的犹如一眼清泉，轻轻的，静静的流淌在岁月的长河里，不起波澜，偶有涟漪。一节又一节的文字，记载着我们相遇的点点滴滴；一阙又一阙的诗歌，演绎着我们相知的枝枝叶叶；平平仄仄，深深浅浅，无不演绎着那份真实与平和。宛若白花，更若青莲，一如来者来，去者去，一片安然。遥望，在路尽处，一片暗香袭来，是你踏歌而来；浅眸，在莲深处。一缕淡香飘来，是我逆水而上，终难忘。有些人只是一个转身，却已是天涯；就像有些事只是一个转折，却已是海角。何为天涯，又何为海角，没有人知，也没有人晓，只是一直前行，一直前行。有些情只是一个凝眸，却已是天长；就像有些爱只是一个牵绊，却已是地久。何为天长，又何为地久，或许只有你知，只有我知，只有红尘中那些善念的人会知。是谁在风中吟唱那半阙离歌，又是谁将心事缓结成片，丝丝缕缕，缠缠绕绕，终逃不过红尘一劫。相忘终不能够忘事，终难忘，不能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